我觉得新月比你美。我觉得还是大海更美。以前我从来没想过能有一个人让我脸红心跳，让我放不下，让我克服自己的恐惧与懦弱，让我期待明天、后天甚至未来。直到你离开，我才发现如果没有你，我会再次回到那个无边的黑暗之中。所以我想永远把你留在我身边，我会永远爱你，保护你，或者被你保护。新月，你愿意让我做你的男人吗？那你答应我，我吃泡面的时候你得让着我。答应你。那你还得答应我，每个月都要陪我回悬崖下面住。答应你。答应我不许和其他女孩去酒吧里喝酒。答应你。我愿意。习惯了漫无目的的聊天，越来越多梦到你的屋檐。从今天开始，我就是苏黎西的男人了。我们可以看星星了。第一次心动的感觉。可是天还没黑呢。你还是看大海吧。和你一起回忆总是很甜。那我还是看你吧。每秒都会往返留恋，好像有个一起看飘落的雪，肩并肩的海边，丰富整个世界，陷入恋爱季节。你眼神温柔倒映着眷恋。